折叠椅就是床。51岁的苏家将连续6个月没收入，生活陷入困境，只能占据在仓库。看到他的时候，我们就觉得啊，怎么会有人会住在那个这个 store 里面？因为这个 store 是火，就是建筑的材料，就是也不太适合就是我们居住这样子啦。我们实际的那个5部分。看到他生活如此困难，马六甲慈济志工伸出援手，除了补助生活费，也提供营养品。我们就觉得可能他是营养不良啊，因为他每天都是吃面包、好矿泉水和饼干啊。嗯。当然是连一餐饭都没有办法吃到，所以我们就有节盐这个奶粉、营养奶粉还有五谷粉。现在人比较好一点。互相之间真的是讲现在缺乏营养，然后真的是上楼梯下楼梯会很惨，整整半年真的是找没工作。疫情期间找工作不容易，苏家将四处询问，苦恼着下一餐没着落该怎么办。虽然他有很努力去找，他已经51岁了，所以他们邀请好像年轻的壮一点的，然后行动比较快一点的，所以他就找不到工作。帮我找到工作，然后又偶尔接我上下班。实际的工作的那个就是服务的性质真的是属于那种属于大爱的那种。到这里啊。然后接下去，带着少少的家当，在志工协助下，苏家将搬到新环境，有了一个安身之处。真的是非常开心啊！也真的是感谢你们抽空抽这时间帮忙。新年新气象，他即将展开全新生活，迎接更踏实的未来。大爱新闻吕佳佳马来西亚报道。